阮的表情是痛苦，电话中你看拢无，声声苦苦为问候，当前世界一条路，反面无相伴中途，路面好比阮当初，谁人清楚，谁人孤独。 是为着你，心甘情愿看着寂暝，谁人知影？多情害着自己，过着阮一生最艰苦的日子。当作是阮求你，将一切放。 是为着你，心甘情愿看着寂暝，谁人知影？多情害着自己，过着阮一生最艰苦的日子。当作是阮求你，将一切放。 我咧听你唱歌的时阵，真经八百，我嘛是错一条。但是我觉得那个很好。有时候，一个歌手他如果只能唱一个样子的歌，那个就是不是一个专业的歌手。什么样子的歌，千百种的歌手的歌，伫你的手上的时阵，你就有法度、有本事，把它唱成是你的样子哦。那个就是你今天的感觉，哎。 虽然是差一条，但是又觉得很欣慰。你有自己在告诉自己要超越自己的样子。唯一的缺点就是你收音收得太潦草了，还是要把一首歌，不管它是在一开始还是最后的一个音符，要被结束进行，你要都要很认真的去面对它。那我觉得今天唱得很棒，但是在未来我在看到你的时候，我希望我看到的是一个你比今天更好的阿婷啊！我也听你唱了很多歌，然后这首歌是我听起来很舒服、很舒服的一首歌。跟你上次跟你两个你们部落的跟你一起好朋友那一集哈，我觉得不一样的是那一集是很开心的感觉，就是部落好朋友在一起玩的感觉。那这一次呢，我觉得你唱出一个女人娇羞的感觉，而且因为这首歌不用太张扬，不用什么大的那种声音出来唱。 我觉得你把这首歌表现的真的还不错。谢谢老师。